就给3年前的自己说，让他喂，你给你妈妈说一下，只要上台了就不要剪头发。公司会做的，你不要去剪了，你让他去剪，不然少男一个寸头真的看不下去。我跟你讲，我看了现在，你知道现在，以后会遇到、Magic Show， 以后会遇到六个兄弟，他们可能会在群里发一些图。就你不要羞涩，对，就让你妈妈不要去剪头发，那头发真的太帅了。对过去的自己最想说什么？希望你在当时不要去跳那个 Magic Show。 是单眼情怪秀 TF 家族秀，看我的 Magic Show， 跟我来一起秀，就叫做 Magic Magic Show。 我也尴尬，我又剪头发了。想起风想起风当头出鲜红，骨头充满火种，小心我的人没想通。在月光在照耀，那才想起他的好，朱砂痣就难消，你是否能